今天一个人为什么会咳嗽呢？那是因为有了灰尘进入了我们的肺部。比个例子说，你家里有一台冷气机，冷气机的地方你可以放一张过滤纸进去。那么过了1天2天，你把这张过滤纸拿出来，你会发现说那一张过滤纸上面充满了灰尘，是不是？那我想请问一下，你们目前所在呼吸的空气，跟那一台冷气机所吸进去的空气是不是一样的？是一样的一个空气，而为什么你今天到了如今，你还可以继续呼吸呢？为什么你的肺部没有被所有的灰尘给充满了呢？那是因为你每一次深呼吸的时候，你每一次呼吸进去，吸一口气，然后呢，你肺部的那一些巨噬细胞，那一些垃圾车呢，就要很慌忙的帮你把你所有呼吸进去肮脏的东西把它给吞掉，所有你呼吸进去的汽车的污染把它给吃掉，所有的灰尘把它给吃掉。所以呢，到了如今你才有能力能够继续呼吸下去，不然的话你的肺部也会被所有的灰尘给充满了。所以呢，尤其是小孩子，你会发现说在工业很发达的一些国家，像在台湾，因为它工厂的密度、汽车各方面都是数1数2的，所以呢，在台湾小孩子得到了各种各类的呼吸系统的过敏或者是气喘方面的疾病，就要比美国高出许许多多。那是因为空气各种的污染。所以呢，如果说我们今天呢认为说咳嗽是不好的话，那么也就是在告诉我们说，我们那些灰尘还是留在肺部比较好。因为你咳嗽有痰，痰是什么呢？痰那就是我们刚才所看到的那一个垃圾车，那一个免疫细胞，它把这些灰尘把它给吞噬掉了，或者是它把细菌，它把外来的东西污染把它给吞掉了，把它给毁灭掉了，然后它自己也因此战亡了，死亡了，它就变为什么？一个痰。所以呢，你要把它咳嗽咳出来，然后把它给吐出来。如果说你没有咳嗽，那么这些肮脏的东西一直留在你的肺部的话，那么久而久之，你还是必须要从别的管道把它清出去，不然它就会造成慢性疾病。所以你如果说咳嗽，你到美国去看医生，医生绝对不会说你咳嗽了我马上开咳嗽药水给你，他绝对不会这样子说的。他会告诉你说咳嗽有什么不好呢？咳嗽只是一个很自然的免疫反应，是对你有好处的。吃了咳嗽药水呢，没有错，暂时的不会咳嗽，过了4个小时药性过了，还是会继续咳嗽。它并没有治疗说你为什么会咳嗽的原因，它也没有说把病毒给毁灭掉，它也没有把细菌给毁灭掉，而呢，反而吃了咳嗽药水，咳嗽的就要更加的久，还要咳得比较久一点。对于我们身体，对于我们所有的免疫系统，只有害没有好处。当然，在紧急的状况底下，很严重的状态底下，你认为说你已经抵抗不了的状态底下，你可以使用咳嗽药水。